嘎头塔，我是 Jess。 要是说起肥宅快乐水，可能大家第一个想到的就是冰可乐了。可口可乐好像承包了我的童年回忆，最早的时候还是玻璃瓶装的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包装坏了不少，但风头依然不减压。话说可口可乐也是闲不住，已经是有着一个多世纪年龄的老爷爷了，却有颗不安分的心，总是喜欢搞事情，不仅出了各种口味的透明的可乐，甚至还和服装品牌玩起了联名款。前两次合作系列受到大量粉丝的喜爱后，纽约潮牌 KITH 再度携手 Coca-Cola 打造了2018全新联名系列。新一季合作双方除了卫衣、长袖 Polo 衫、帽衫和 T 恤发售之外，还将带来 KITH 特别版罐装可乐，以及与 Golden Bear 三方合作的棒球外套，当然还有最受大家期待的 Conversation Taylor 的杂七杂八组贴纸，12美元沙滩巾，75美元陶瓷杯垫，60美元三个墨镜，150美元。觉得最好玩的是贴纸和杯垫，可乐瓶改的杯垫也太有创意了，气鬼了又适用了。拖鞋12美元玻璃杯，15美元拖鞋 HMMM 算了，吐槽了。滑板甲板80美元，不过这块滑板甲板可是真的好看啊，还很有意义呢。100分。鞋子终于到了重头戏了。KITHX Coca-Cola X Converse All Star 1970S 系列的运动鞋是我好久之前在微博上就关注的。KITHX Coca-Cola X Converse 价格150美元，总共有四个颜色。我最心水的就是黄色的这一双，不只是鞋身上面可以见到我们大家都熟悉的中文，最重要的是它的配色真的是完美。各位看一下这个照片，从鞋身的黄色、红色的刺绣到鞋底的薄荷绿，整个配色简直就是夏天的代名词啊，要多清新就有多清新。白色的这双也不错，亮点在两只鞋子身上的袖子颜色不同，既是基础款又有点特立独行呢。红蓝配色的两款也很经典，只要看到这个颜色我就能想到冰阔了。这套鞋子还有一个亮点，就是在鞋底橡胶处可以看到一行小字 We live, as many, we stand, as when。 其实这也是总设计师 Ronnie Fick 想要向大家传达的理念。这里面我最喜欢的就是鞋子了，也不算太贵，可是18号官网才刚刚上新就瞬间被抢光，可能是我手速太慢，不只是鞋子抢光，还有以上我介绍的全部大品，看上哪件的小可爱只能找找靠谱点的代购了。 Star 1970S 全新配色设计绝对是今年秋冬季最具话题性的联名系列之一。棒球外套 KITH in Coca-Cola X Golden Bear 价格500美元，这款经典款式采用了美国大学的校服夹克设计，是有这种羊毛面料领口，袖口和腰带则是螺纹面料制成，搭夹克的左胸位置绣有 Kiss 的经典标志，背后有着 Coca-Cola 的白色 logo。 总之还是蛮好看的一件搭连帽卫衣 KITHX Coca-Cola， 价格160美元。这件连帽衫全身都是不同颜色和语言的 Coca-Cola 标志，领口采用了抽绳的设计，并且袖口和腰带部分也是经典的螺纹设计。 Kiss 的标志在左袖，衣服正面有一个袋束口袋。其实我感觉这件彩色立方格的比红白配色的要好看许多，你们觉着呢？ KITHX Coca-Cola 价格120美元。女款的连帽衫有红白黑拼接三款，也都是领口抽绳设计的，和男款不同的是下摆不是腰带设计，而是自然垂坠下来的，正面有 Coca-Cola 和 Kiss 的双重标志。但这个配色让我想到了行走的可乐瓶橄榄球服 KITHX Coca-Cola， 价格140美元。这款针织衫也是拼接镶嵌的结构，而且颈部采用了四分之一金属拉链设计，正面都印有编织斜纹印花的 Coca-Cola 标志。我感觉男生穿这件
真的是很清新很干净了，而且下摆部位的侧缝是分开式的，后摆略长，这些元素都让我觉得这件衣服更好看了。橄榄球衫 KITHX Coca-Cola 价格140美元，传统的橄榄球服衣领，颈部有隐藏式纽扣门襟，胸前的可口可乐刺绣标志。不过我怎么觉着这颜色的 idea 可能是来自于红绿灯，应该是我想多了。如果让我挑一件的话，我可能会选这件柠檬黄的吧，看起来很舒服，也很适合夏末秋初的这个时候穿，搭上运动鞋很有种邻家男孩的感觉。 KITHX Coca-Cola 价格130美元，这款裁剪的橄榄球衫与刚才的经典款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，不同之处就在于领口、肩部与袖口的处理，裁剪的风格显得比经典款更时尚一点，短款上衣加高腰牛仔裤就能拉长身高比例，而且也更吸睛卫衣。 KITHX Coca-Cola 价格150美元，这款是很时尚的插肩袖设计，胸口是印花标志图案，话说紫谷红蓝处 CP 经典的配色总没错，但我还是比较喜欢白色这件，不仅很好搭衣服，而且简单有味道。 KITHX Coca-Cola 价格80美元，这款 T 恤的颜色总共有6款，亮点是织绒的胸前 Gains 经典标志和后背的可口可乐标志，后面还有3颗可爱的小星星哦。这个配色和星星，我怎么想到了美国队长，每件后面的语言都不一样呢，我一眼就看见咱们的大中文，这个红加黄的配色怪不得被人吐槽是番茄炒蛋呢，看来外国人对中国的代表色印象还真是根深蒂固。 KITHX Coca-Cola 价格75美元，这两件黑白款卫衣也并没有什么特别出彩的地方，唯一有特色的可能就是后背加袖子有文字刺绣的 part 了。 T 恤 KITHX Coca-Cola 价格15美元，总共有3款，都是经典黑白色，胸前有定制印花图案，前边的这两件都没有特别的点，倒没有很惊艳的感觉，但我还是蛮喜欢这件的，胸前的是可口可乐的瓶身演变，素 T 配上这个图案还挺有艺术感。 KITHX Coca-Cola 价格15美元，这款短 T 是露腰的，白色底色上有灰色印刷 logo 很好搭，但是就是很普通的一件，没什么特别的亮点，下边这件和前面讲过的柠檬卫衣是一样的图案，不同的是这件是短袖款。 KITHX Coca-Cola 价格110美元，个人觉得短袖还是红色的更好看一些，夏天穿彩色版的搭配全身会有点太杂乱的感觉，泳装加短裤。 KITHX Coca-Cola 价格165美元，这件泳装真的是好看啊，裁剪的也很简洁，后背的绑带设计可以交叉也可以按自己的心情来，穿上超 sexy。虽然现在已经过了穿泳装的季节了，但是去度假的话还是很吸睛的，设计感很强，泳衣加牛仔短裤也是今年很流行的穿法之一，有一丝性感，同时也很舒适。 KITHX Coca-Cola 价格上衣80美元，下衣70美元，这套就没有刚才的那套吸引我，分片式的设计很经典底款，但总少了一点趣味性在里面，和其他衣服叠加的话感觉还可以吧。 KITHX Coca-Cola 价格85美元，这个短裤的话也是没有什么说中我的点，就是普通的抽绳短裤而已，搭配简单的搭品也还算不错吧。袜子 KITHX Coca-Cola 价格18美元， HMMM 这个袜子单看还是一言难尽了，可能上脚踏配会好一点吧。帽子 KITHX Coca-Cola 价格渔夫帽60美元，棒球帽55美元，红色的渔夫帽我还是挺心水的，其他几款棒球帽也不错，总感觉帽子这组单品都还是挺好搭配。